两件事说的都是吃啊。他认人老使唤我去帮他干事儿、啊。他上一次要出差8点多的飞机、啊嗯、我早上4点的时候就开始喊他，他不起，磨磨唧唧，5点多还没起，但是6点多就得去值机呀、啊。这人倒好，他说你先拿着我的身份证，你先去给我值机去。不是，那你不帮我值机，那我肯定就赶不上飞机了嘛。而且你早上上班时间还早着嘞，你帮我去值个机，我能你的事情为什么由我来做呀？那我要是在那收拾行李再去值机，我肯定赶不上那趟飞机了。那你不知道第二天8点吗？那你不能早点睡觉呀。那前天晚上不是睡得晚吗？那谁让你打游戏了？你自己的事情你得自己处理啊！你不能，能不能不要就是依赖着我去使唤我去干那些事？你去没去？我去了呀。你去了？我去了。这个没原则的家伙，不是。你别去啊！你不能去啊！我又怕他耽误事儿。就我觉得她是我女朋友，那我不让她照顾我，那我让别的女人照顾我，那你也不乐意啊？你不能。你多大了还让人照顾啊？不是，我觉得谈男女朋友那。我主外工作嘛，对吧？那你作为一个女孩，你就把家照顾好。不是你不工作吗？我工作呀。对呀、啊，人家也工作呀。我是说，他主要的任务是把家里和这个我们的事给操持好。哦，就是他让你干的事儿，你都会干，对吧？嗯。那他会影响你吗？会啊，他以前的时候不是要训练吗？他训练的过程当中会给我打电话，就说你现在忙不忙呀，在哪儿啊？我现在需要你给我过来拍照片辅助，然后过去之后要给他倒水，要给他冲蛋白粉，要给他上片，要给他卸片。啊，各种事情。他本来工作也没有什么太大的事儿，那你就过来找我，离得也近，多腻在一块儿多好。我觉得、哎、那你老板不管你吗？管呀，我好几次就是旷工就被我老板逮到，就说我了。他说你这工作态度不行，你走吧，你别干了。人家给我辞了呀。而且他那工作我本来就不想让他干，工资又不高，天天就给那耗时间。那后来他辞了以后，我给他安排工作了，我把他安排到我们健身房了呀。而且我还手把手教他怎样去从事这一行。你是把我带到那个健身房做了教练，但是刚开始的时候我什么都不会的时候，你怎么不帮助我呀？那你的所有的东西不都是帮你弄吗？你的入职手续各方面的东西不都我带你了解？那我最重要的事情为什么不帮我呀？那新带的会员你为什么只分给那些新教练，你为什么不分给我？你是一个刚入职的教练，没有太多教学经验，我能教给你？我肯定是教给一些稍微有教学经验的。我问你，你在心里呢承认你女朋友的这业务能力什么的吗？现在还是看有点看不起他。没有，说实话 我没有看不起他啊。他现在工作一段时间也挺好，也没有说看不起他。他每次总是会想的特别多，他总是觉得我会看不起他或者怎样。你就是明明就是这么看不起我就打压我，你总是对比我，你大学谈那个女朋友，你大学女朋友怎么温柔，我脾气怎么暴，你大学女朋友待人怎么周到，怎么热情。我就不行，我这儿不行那儿不行，工作能力没他强，你总是这样生活当中对比。你们俩在工作当中谁带的会员多？我现在慢慢的就超过他了，他现在不平衡了。我没有不平衡。你就是有。那上一次比赛的比赛没用，不让我去，那你后来为啥自己去报了呀？那个比赛本来就不适合你。怎么不适合？不是说那个比赛没用，那么那个比赛规模相对来说比较大，因为我是从事这一行比较时间长，而且练的比较久，他才练了1年多，所以说我觉得这个比赛他去了是没有必要的、啊、而且他备赛呢会特别辛苦，我就觉得你没必要去。然后他非要说我怕他超过我怎样，然后不让他去、啊、那他去没去啊？他去了呀，我不让他去他非去。他是自己报名，他不让我报他自己报了、啊、我就很生气呀、啊、我就跟着他报了。